在丽江古城的一家民宿里，我住在隔壁的房间，难以忽略夜半传来的声音，仿佛有魔力一般，让我面红耳赤，全身燥热。我是白露，一名已婚少妇。离婚冷静期的这一个夜，我选择独自来云南旅游，住在丽江古城。这里的木质建筑很有特色，唯一不好的是隔音效果太差。洗完澡，我正在给自己抹身体乳时，隔壁传来动静，我瞬间明白那是什么声音。本来应该是享受男人疼爱的年纪，但现在却孤独旅行。狗男人追求我时，情话却不入心。看着镜中的自己，我陷入迷茫。我结婚5年，因为生子，身材依然前凸后翘，曲线玲珑，不仅有着成熟女人的风韵，皮肤水润通透，几乎比得上狐狸精。隔壁传来的声音像背景音乐般刺耳，让我烦躁不安，甚至身体渐渐发热，觉得自己渴望男人，像个怨妇。尽管不愿承认，但身体比脑袋诚实。涂完身体抹完乳液后，我钻进被窝，掩住头，才发现那声音持续了很久。开始时可能是10点钟，现在已经快10点40，隔壁难道在看长片？真是匪夷所思，我以为只需要几分钟。我没有经验，以为男人很快，原来我孤陋寡闻了。隔壁那声音不是小电影，女人的叫声真实，又让我懊恼。还有家里那根没用的烂黄瓜，让我甚至羡慕她有脸去找别的女人。整晚我都睡不好，烦躁不安，简直让我快发疯。第二天早上，我在镜子里看到眼下一片乌青，匆忙拍点粉遮住，推门出去，刚好碰上那对情侣。那女孩叫许琳，性格活泼，昨天和她聊过几句话。她热情地拉着我的手，问我今天打算去哪里玩。看着她那张容光焕发的脸，想起昨晚那些画面，我的心里涌现出一阵骚动，不禁浮想联翩。她略微脸红，男友站在旁边，20出头，看起来像只小奶狗，乖巧听话，笑起来还带2个可爱酒哦。而我意外发现，原来他是个小狼狗。我打量他，他也盯着我，我的心砰砰跳，赶紧移开视线。昨天老板给我推荐了个拼团旅行，一个人出游，我邀你还一起。他开心地说要参加。真的吗？我也报名了，我们一起玩吧。我尴尬地笑着说，你们小情侣很亲密呀。我插在中间有点尴尬，但也算交个朋友，在路上能聊些。拼团游是民宿老板推荐的，白天大巴游览景点，晚上露营篝火晚会。起初我以为许琳只是随口一说，但一整天她一直陪在我身边，她男友跟随在我们后面。我悄声问她，你这样冷落男朋友，他不会不高兴吗？许琳神秘一笑，说她不介意，只要晚上好好陪他就行。我的脸红了，年轻人现在这么大胆，我们还不太熟呢。他拉着我的胳膊说，你也挺有勇气的，昨晚的事你不是听见了吗？我尴尬地看着许琳，眼神无奈。天啊，尴尬死了，这民宿隔音效果太差了。但是年轻姑娘这样害羞的表情真是惹人喜爱，解释无用，事情都发生了。坦白说，我真羡慕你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有点不好意思，但是这个事情我得说了。姐，你老公怎么没跟你一起出来玩呢？我自嘲地笑了笑，说这次回去我就要和他离婚了，以后姐就得当单身贵族了。许琳点点头，她好像有点想问我八卦，但又不好意思开口。
有些事情憋在心里，找个陌生人倾诉也挺不错的，反正大家聚几天就要散场了。于是，我满足了他的好奇心，将我老公做的不地道的事一股脑儿数落了出来，提醒他结婚要擦亮眼睛。喜林听完义愤填膺，说：“我们不能便宜了他，一定要争口气，给他的教训。”我被他激励得哭笑不得，争口气是这样做的吗？这小姑娘挺有意思的。我原以为她在开玩笑，没想到她还真给我搬来了一个男人。白天有喜林陪伴，我的心情好了不少。晚上进行帐篷篝火晚会，人群热闹非凡，大家围坐在篝火旁，开心喝酒聊天，不知不觉都有些醉了。喜林的脸颊泛红，拉着我的耳朵，祝我今晚玩得开心。说完，拍了拍我的肩膀就走开了。我也醉意朦胧，看着他的身影都带着重影。这小姑娘开始胡言乱语了，竟然祝我今晚开心。而且她的帐篷离我很近，她要去哪儿呢？我有些头晕目眩，想要去找她，结果她也晕晕乎乎的朝我帐篷走去。我的帐篷是鹅黄色的，在月光下熠熠生辉，看起来还挺显眼。我也摇摇晃晃地走着，觉得帐篷都有重影。这活动的氛围策划的还挺有意思，整个场地连盏探照灯都没有，只有篝火闪烁。帐篷外面挂着一串小彩灯，在闪烁着微光。看着这些温暖的灯光，我心里涌起一阵幸福的感觉。我打算好好的休息一下，明天回去就和那个混蛋算账。我有钱，我要去找个温柔体贴的小奶狗，最好是像喜林男朋友那种忠诚可爱的小狼狗，让他好好伺候我。掀开帐篷门帘，我摸索着钻进被窝，突然间，一只结实的手臂将我紧紧拥入怀中，我吓了一大跳，简直清醒了一半。我伸手去摸索，感受到坚实的肌肉，坚毅的质感，我意识到这是个男人。我头脑一片混乱，难道我走错帐篷了吗？我试图挣脱他的怀抱站起来，但他稍微用力，我又软软地跌回他的怀中。他轻声说：“姐姐，今晚我陪你。”牛郎？我脑中闪过一个奇怪的念头，但马上意识到不对劲，这声音很熟悉。经过一番细思极恐，我终于想起来，原来他是林南，喜林的男朋友。哦，天啊，我怎么跑到他的帐篷里来了？我连忙澄清，我是走错了，我不是喜林。他的呼吸在我耳边喷薄而出，牙齿轻轻刮过我的耳垂，心跳加速。我明白，他是故意的。他坚持道：“我知道你是露露姐，喜林叫我来陪你的。”我震惊地发现，喜林居然放纵他这样做，我心中涌起一丝愤怒，用力推开他：“你放开我！你已经有女朋友了，还来勾三搭四。”他笑了笑：“喜林不是我女朋友，我们才认识几天，只是分享租间而已。”什么？这也太过分了！他的呼吸越发灼热，他低声说：“今晚是他吩咐我来照顾你的。昨晚你听见我们对话了，你满意吗？”我被他的话完全弄糊涂了。刚刚喜林拍了拍我的肩膀，祝我晚上玩得开心，我还有些懵懂地问他这句话是什么意思。而这时，面前的林南讽刺地说：“现在的年轻人玩的都是这样厉害，还抱怨我太不专心。”突然间，他在黑暗中咬了我一口，让我又酥又麻。我感受到他身体的热度，令我也变得燥热起来。他的双手伸进我的衣服，帐篷外传来脚步声，让我心头一阵刺激。
身体各处都在发烫。他撩开我的裙摆，引起我惊恐，我连忙制止，提到我有老公。他却以魔鬼般的诱惑说那男人对我不好，我难道不想报复他吗？我的内心一片混乱，软弱的抵抗被击溃。我的大脑现在早已想不清楚，反而感受到一种报复老公的快感。为何他可以找女人，而我却不行？之前的困惑早已烟消云散。第二天早晨睁开眼睛，发现自己被有力的胳膊搂着，背后的温暖胸膛让我感到安心，提醒我昨晚并不是梦。身后的男人似乎发现我醒了，稍稍用力把我翻了身。那股强劲的力量让我毫无反抗的能力。晨光透过帐篷洒进来，照在眼前小狼狗的脸上，看起来异常可爱，眉目之间充满了灵气。和昨天晚上完全不同，现在更让人惊艳的是它强壮的身材、结实的胸肌、整齐的8块腹肌，以及引人注目的人鱼线。除了死鬼老公，我从未如此近距离观察过一个男人的身体，更别提亲手触摸。回想昨晚的激情，我不禁咽了口水，手不自觉地伸了上去，触感结实有力，令人心动。小狼狗笑眯眯地看着我，我感到脸颊发烫，但无法控制住手臂。正当我收回手时，被他抓住，他不经意地透露着再来一次的意愿。我所有的抗议都被他轻易打消，只得发出微弱的应声。再次拉开帐篷时，已是阳光明媚，周围的帐篷几乎都已离去。喜林从帐篷中探出头，俏皮地眨巴着眼，醒了，昨晚休息得如何？看着他，我心里猛跳，仿佛被当场抓到偷东西一般。但很快我意识到，迎南并非她的男友，我松了口气，没有闯下祸。喜林走出帐篷，旁边跟着一位身材魁梧的男人，随意披着一件衣服，饱满的肌肉异常发达。迎南属于那种穿起衣服显瘦，脱下则肌肉奔张的类型，而这个人个头真的高大结实，看起来有点像健身教练。我有点记得他，好像昨天也一起活动过。当时喜林当着我的面和一个男人亲吻了一会儿，然后男人就拉着他走了帐篷。喜林看着我，我心里有点难受，目瞪口呆地看着。喜林真是让人捉摸不透，白天面对林南还觉得有些尴尬，毕竟我们不算很熟，而且他和喜林之间好像有些纠葛，想到我们3个一起走在一起，我有点接受不了。好在我在丽江的行程也只安排了几天，之后还要去大理玩几天，就和他们告别了。人生中遇到的人各不相同，各有姿态。原以为这段经历会很快被遗忘，但没想到会再次见到林南，而且这一天来得如此突然。我心绪不宁地拖着行李走进卧铺车厢，却看到了一个熟悉的面孔又出现在我面前。再次相遇，我目瞪口呆地看着他。在外漂泊，能再次遇到一位情投意合的人已是难得，更别提第2次发生相遇的神奇场景。你怎么也坐在这辆车上呢？他一脸委屈的模样。那天晚上，宁宁姐姐说要带我回去，照顾我，怎么才过了几天，就翻脸不认人了呢？卧铺包厢里有4张床，上铺似乎是一对小情侣。他们听我们说话，都探出头来看热闹，偶尔嘻嘻哈哈笑几声。我感觉自己的头要冒烟了。他怎么说话的，语气让我感觉好像是个无情无义的人一样。而且，虽然当时我也有这种想法，
但没想到真的说出来了。一直等到摆好东西，我坐在床上，可就是回想不起那晚发生了什么。我只记得，我觉得好过瘾。我甚至对那个男人说，以后就跟着我吧。哎呀，这简直太尴尬了，我不会把内心的话都说出来了吧？就算说出来了，也不应该当真啊。我感觉头有点晕，不好意思抬头看他。他看到我这样，哈哈大笑起来。后来他跟我解释，那晚我们聊天时发现，我们竟然是同一个城市的人，于是就约好一起回去。我们还同时买了火车票。我咬了咬嘴唇，感到有些难为情，竟然对比我小好几岁的弟弟产生了好感。本以为能控制住，却入睡后感到心乱如麻。这几天对他的思念，在见到本人后更加强烈，特别是想到他此刻就在隔壁睡觉，让我坐立不安。更糟糕的是，楼上的情侣传来亲昵声音，让我的内心热情高涨。我试图平静下来，闭上眼睛深呼吸。突然感觉一道阴影投下，睁开眼，看见了一个阳光帅气的脸庞放大在眼前，车窗外微弱的光线洒在他脸上，明暗交错，我不禁微微颤抖。吓了我一跳，他二话不说，直接钻进我的被窝，热气喷在我耳边。他说我们不能输给他们，在指的是上铺的情侣。但我不同意，在这里不行。房间有门，但随便一拉就开，而且乘务员经常经过。我是传统的女孩，上次在帐篷已经是极限了，当时是喝醉了。这次是在火车上，有很多人在，我不好意思放得太开。他吻我脸和胸前，在卧铺上就像在比赛。我因为紧张，攥紧床单的手逐渐松开，一夜无话。第二天，上铺男生的动静把我弄醒，我们到站了。他看到林楠给他竖了大拇指，让我很尴尬。男人之间的竞争意识真是奇怪。下车后，林楠送我回家，很贴心地帮忙搬行李。他晃晃手机说会再找我。我笑着点头，看着他离开。突然身后传来阴沉的声音，刚才那人是谁？你们为什么那么亲密？我知道是我老公，回头瞪他一眼，难道你看不出来吗？他是我新男友。他气得暴跳如雷，让我出去躺。我气愤地说，你还有资格发火？你自己不是去找狐狸精了吗？我看了外面那个男人，他的样子有点狰狞，手攥得紧紧的，额头青筋暴起，仿佛随时想扇我一巴掌。可惜他没那个胆量，只是提高了嗓门。男人和女人真有那么大区别吗？男人找女人天经地义，这我不否认，至于他的大男子主义嘛，就有点过了。他好像认为男人就是至高无上，还信奉三妻四妾。我本来打算离婚，但想想觉得还是算了，毕竟我还可以玩弄他一番。我对着他眨眨眼，调皮地说，亲爱的，别生气，我突然发现我还有点舍不得你。他的脸色稍微缓和了一点，我接着说，离开你了，我还去来找乐子啊。你放心，你的位置不会有变化，但你独享我的身心也不太好吧？我给你多添点兄弟，大家一起伺候我，不好吗？说完，我扭动着腰走进了房间，感觉真是爽啊。之前他对我左挤右挤，让我感到委屈，恨不得早点离开，现在局面开了，能够找新欢的同时给他难堪，我总算是赢回了场面。他想让我离婚，把位子让给别人，做梦吧。
等我玩够了再说。休整几天后，林楠发了好几条消息给我，约我去看电影。除了刚和老公约会的时候，我好多年没去过电影院了呢。昏暗的电影院，无人注意的角落，有种久违的刺激感。林楠绝对不是让我只是看电影而已。上次在卧铺车厢的经历，让我发现我喜欢在人群中的感觉，大胆、狂野，被得胆刺激的全身颤抖。电影院竟然有了卧铺，让我感到很惊讶。大厅里摆放着台阶式的大床，配有枕头和毛毯。电影开始后，我享受到密闭空间环绕音响效果，感觉周围传来许多奇特声音。林楠却变得更热情。一场电影让我出了一层汗，眼颊泛红，热浪袭来，直到走出影院迎击的冷风让心跳平静下来。尽管这次结束了，我的心中却充满期待，想知道他下次会给我怎样的刺激。我觉得自己沉溺其中，无法自拔。之后的日子是我前所未有的快乐。过去，老公总是埋怨我像条咸鱼一样躺着，不变花样。现在我懂了，是他无能。林楠与老公不同，他的激情要我着迷。和林楠在一起，不只是那些事，我们也会像小情侣般出去吃饭、逛街。我觉得结婚这么多年，心情好像重新回到了激情的初恋时光。曾经失去的快乐再次浮现在我心头，这让我重新相信爱情。我们没有明说爱情的问题，也从未谈及他是否算是我的男朋友。他一味询问我何时与老公离婚。成年人之间的爱情，懂的人自然懂，有些事无需言明。我欢欣鼓舞，而老公开始着急。本已商定好财产分配，我却意外地迟疑了。他的女友生气不已，天天要他来找我，我却置之不理。只要我不同意，那私生子也别想生出来。情人节那天，老公和我大吵一架后气冲冲离去。我虽然口头说不在乎，心里却有些难受，毕竟那是我们的结婚纪念日。我感觉自己受虐似的，竟还记着这天，然后匆匆约会林楠。他送我一束廉价花，却让我心情大好。我手挽花，吸引众人注目。共进晚餐后，我们驾车穿行都市霓虹，在江边观赏烟花。车内，我们的灵魂再次交融。和他在一起，总带给我飞上云端的幸福。离婚吧，露露，这样我们才能名正言顺在一起。他的温柔让我陶醉，我有些迷失。他从未如此表态，我也不敢追问。这破坏了微妙的和谐，毕竟我们相遇只是因为身体相吸引。我依然贪恋他的身体，我害怕我提出的却被他拒绝，反而两败俱伤。但在这一瞬间，我的心软如泥，点了点头。老公这个词在我们之间早已失去了意义，我决定不再争夺这个位子，也毫无意义。我下定决心回去与他商谈离婚。我想要以单身身份公开和林楠在一起。他开车送我回家，路上发现林楠的摄影技术很好。有这么一个充满情趣的男友，让我感到快乐。很快，我们就到了我家楼下。我正准备把 WiFi 密码告诉给他，却发现他的手机自动连接上了我的家庭网络。心里一紧，我打开网络设置，发现他连接的是我的账号，而我从未告诉过他。脑海一片空白，抓不住重点。我对你是认真的，他深情地说着，眼神中闪烁着星星。我回过神，满脸笑容地把手机递给他。
告别之后，我走进房间，看到老公坐在客厅沙发上。他看到我后冷哼一声，我心里更乱。我觉得他最近的态度似乎有所变化。他知道我不想离婚时曾气急败坏，但现在却显得沉稳有余，好像确信我会离开。我的第六感告诉我，他似乎有所隐瞒。我们已经住分开了，但今晚我抑制住不安情绪，去他的房间，平心静气地谈起我们过去的回忆。他没有驱逐我，只是摇了摇头，感情是不能勉强的。祝你和新男友幸福，我们好聚好散吧。哦，这不信男，我还是爱着他，这感觉怪怪的。之前因为被戴绿帽子的事，他心里可是憋屈得很。不过现在居然还能对我说祝福。那天晚上他情绪高涨，和我来了一次，然后呼噜呼噜地睡着了，让我感到无比索然无味。我本想检查一下家里的手机，林楠的手机一直干干净净，从不担心我查看，但太过干净反而引起了我的怀疑。果然，在老公的手机上，我找到了他和林楠的通话记录、消息，甚至还有转账记录。我猜对了，他们确实有勾结过，老公应该在背后操纵一切。他们之间的联系估计就是老公给钱让林楠勾引我，条件是我早日离婚，这个月里就给10万，以后每个月减1万，他们还商量好了给我生个孩子，那样我就主动提出离婚，至于财产分割肯定要我让步。讨价还价时，老公甚至表示可以分给林楠一部分。在搞清楚这一切之前，我还曾想会不会和那个林楠组成家庭。幸好我没有陷得太深，我真够倒霉，先碰到一个渣男，再碰到一个还渣的。后来我决定以计制计，看看谁能拖得更久。林楠越来越热情，甚至不再采取安全措施。难得的是，在车里那次没有怀孕，一直拖到那个狐狸精生了孩子。老公的价格是逐月递减，直到那10万一点点减完。林楠也没达成他们的目的，气得直接提出分手。我无所谓，反正这一年我没吃亏，外面找个牛郎也要不少钱。后来狐狸精也受不了了，对老公怨气重得很，只能硬着头皮找我谈判。我说我要的也不算过分，钱财分成4-6，对我来说就可以了。这个价钱大概算合适，拿太多对身体不好，但老公肯定不同意。最后老公认输了，分完钱后急着让我离开。看在钱的份上，我没有犹豫地离开了，为他们3口留了个位置，并且在他们结婚时，我送上了一份特别的礼物，老公死于精神疾病的诊断书。其实那份诊断书是伪造的，只是想让他稍作安慰。可没想到，我居然如此神准，老公死于精神疾病也是虚构的，而那孩子真的不是他的。我分到了更多的钱，还吃了一顿苦果，心满意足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大家觉得我讲的有点意思，欢迎大家点赞关注，你的支持是我更新下去的最大动力，谢谢大家。我是单身朋友在中国的小慧表姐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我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消息要分享给你们。我想告诉你们，我已经开通了会员视频频道，我将在这里分享我自己的亲身经历，分享我自己的故事。欢迎大家订阅会员，一同来分享这个旅程。我会在会员频道定期更新专属视频，让你们可以更深入地了解我，了解我经历的故事。你们的参与，你们的订阅，将是我继续前行的最大动力。谢谢大家。如何投稿给我？如果你是手机用户，打开视频下方的简介，
点击投稿链接。如果你是非手机用户，可以直接点击视频下方投稿链接。